集团总裁朱国荣涉嫌炒作股票内线交易，被法院判刑，虽然还没定谳，但他直接放弃5亿保释金，偷渡潜逃，为了防止事件再度重演。最高检察署这次来真的，公布首波实名在逃罪犯照片跟姓名，要注销这些人的护照，希望能尽速将这些人逮捕归案执行。未来注销四大要点，专门针对确定有罪判决且有期徒刑超过半年或者是更罪刑责的人犯。另外，刑事和经济犯罪事件又还没有执行罚则或者是通缉在逃的罪犯，都是公布的审查标准。合适的，我们就会整理好，紧速公布，请各地检署或高检署赶快做相关的发函，然后请外交部领事事务局来做相关的护照注销的动作。摊开名单发现，这一次锁定的重案要犯，针对在运毒且被判无期徒刑逃到东南亚和香港的毒贩，还有跨境的诈骗集团和罪嫌重大的强盗犯。我就姓阿兄，大家我穿制服去上课。其中受到瞩目的还包括曾经出演偶像剧《童星》出身的王艺兴，也在首播名单内。他因为手持利器围殴攻击被害人，导致一人死亡，判处17年3个月的有期徒刑，却逃到上海。在公布我们的第二波，那我想我们会一路的哦，将这个确定判决外逃的这些被告哦。一路的来做相关的清理哦。为了阻止罪犯在国外逍遥法外，将畅通无阻的护照注销，希望能断绝逃犯的逃逸后路。华视新闻李宏杰、约华台北报道。Hello， 我是庄慧琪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